一生只做健康猫，誓死不卖星期猫。Hello，兄弟们，我是大鹏，今天给兄弟们带来点儿就是通货啊，就是1000多块钱、2000左右块钱的，看看在大鹏家都能买到什么样的猫啊，都能买到什么品种的猫。大鹏先带你们看一看，有2只纯白，一只是一瞳的高地，然后还有一只是短毛的妹妹。先看一下这2只猫啊。然后再带兄弟们看看布偶，然后还有金渐层，看一看都能买到什么样式的啊。纯白一瞳长毛弟弟15张，纯白短毛妹妹10张。海双色布偶妹妹满耳满背无粉18张。蓝双色布偶妹妹满耳满背无粉22张。海双色布偶妹妹满耳满背无粉大开脸25张。海双色布偶妹妹满耳满背无粉15张开脸小一点。包子脸蓝猫2只弟弟，1只妹妹矮脚妹妹，高脚599，矮脚999。11色金渐层高脚弟弟12张。11色蓝金高脚弟弟15张。12色金渐层高脚弟弟18张。12色高脚弟弟连板有点尖15张。要20个的。25色金渐层矮脚弟弟丑萌的20张。11色金渐层矮脚弟弟6个月大了，特价20张。然后还有4只金渐层矮脚。是3只弟弟，1只妹妹。然后大鹏再带兄弟们看一下，这几只都不错，现在还没出窝呢，可以预定啊，带有个1个礼拜左右就可以出窝了。然后大鹏扎1针疫苗给兄弟们发走，看看兄弟们喜欢哪只，然后底下评论区告诉大鹏。然后所有猫咪质保1个月的全服，然后15天的猫瘟，健康方面完全可以放心啊。